译者邱巧珍台北报道，拥有千万粉丝的超模 Gigi Hadid 与彩妆品牌内比林 Maybelline New York 的限量联名系列彩妆抢先在欧美上市，亚洲首发区韩国去年12月上市后开始大量释出部落客试色美图，影音于 IG 疯狂洗版，让产品一上架瞬间销售一空，这股旋风也将来到台湾市场。 Gigi Hadid X Maybelline 联名彩妆虽然未全系列引进，但主打的眼影盘及唇膏都能买得到，一分之二将于屈臣氏限定门市及指定网络通路正式发售，定价也堪称亲民东岸时髦上乘。美国东岸的纽约市 Gigi 发光发热，一路跃升全球时尚超模的城市，他手执东岸冷艳快速迷人的极简风格，将彩度降到最低，让轮廓更显精致深邃。东岸时髦上乘系列以裸色系为主色调，使用修容眼彩盘叠擦出立体的深色轮廓，极度时髦的灰藕调裸色唇膏衬托出德惠女子的干练与气势。魅比林提供Gigi Hadid 联名款定制眼彩盘，奢华毛呢刺绣皮革680元，魅比林提供魅比林及战色丝绒雾光唇膏380元，魅比林提供西岸诱惑名媛。从小在加州长大的 Gigi 本身就是西岸女孩，西岸诱惑名媛系列一样光、微风、海滩味发响，运用加州暖心夕阳打造橘金色温暖眼神的定制眼彩盘，性感的惹火红唇是西岸妆容不可或缺，主打的红色系唇彩注入性感自由的魅力。魅比林提供 Gigi Hadid 联名款修容眼彩盘，杏桃暖橘蓝调玫瑰680元，魅比林提供魅比林及战色丝绒雾光唇膏380元，魅比林提供